好，这课我们讲的是滑火山。那滑火山到底是什么呢？我们来看它介绍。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图片。OK，开始。Have you heard of volcano boarding？这个 hear of 啊，叫做听，听过就听，听到有关这个的后面这个东西的讯息。Have you heard of volcano boarding？你有没有听过滑火山？Imagine snowboarding，想象一下滑雪板，溜滑雪板，就是一般来说我们滑雪不是都有2根棍子，然后一个人踩在上面，那个叫做 ski，那个叫做 ski。那如果是一个人，然后他踩在一个很像滑板的东西的话，在滑雪的话，那个就叫做 snowboarding，它就不叫 ski 了。所以滑雪板就是这个东西。那你想象一下滑雪板，但是呢，你不是 instead of 就不是，或是取而代之的是，取而代之就是但是不是你没有在滑有雪的山，instead of going down a snowy hill，you are going down the slope of a volcano。你没有在滑雪山，你竟然在滑火山，哇哦，超级有趣。好了，下一个 volcano boarding，which is also called volcano surfing，comes from 加拉瓜，加拉瓜，就是滑火山这个活动，然后用一个关带关系子句在后面嘛。滑火山这个运动，那这个运动又被称为是溜火山，这个东西没有办法用中文翻译。反正 surf 这个东西，它就是像冲浪，冲浪在火山上面冲浪。那这个运动呢，它是从尼加拉瓜这个地方来的。Here's what you need to know to prepare for these daring activities。就是接下来呢，是你所需要，你要准备去做这个大胆的活动之前呢，你需要知道的事情。Before you go to before you go volcano boarding，就是这个 go 后面加那个动名词嘛，从事某项活动嘛。那如果那个还要加个名词的话，是加在那个动名词的前面。国二的东西。在你去滑火山之前，you need to wear safety gear and receive training about how to manage the board。你需要去穿一些比较安全，需要穿安全装备，然后你要接受训练。这样的训练呢，就是你要怎么样去控制那个你的板子。Then you will need to carry the gear as you hike up the volcano。就是你要自己拿那些装备，在爬上去，你在爬上那个火山的时候，你要自己拿那些装备。Once you reach the top of a volcano，就是一旦这个万是要一旦，一旦你到了 reach 要到达火山的顶端，it's time for the ride，OK，、开滑，get on the board and slide down the volcano，上板子滑下去，make sure to control the speed by using your feet as brakes，一定要注意你要控制你的速度，不要让它太快，太快很危险。是废话。然后你要用 by using， 这叫借由，你借由什么方法来控制你的速度呢？就是用你的脚来当做，是要当做刹车。最后一段 volcano boarding offers not just a rush of excitement, but also the beautiful views of the volcano up close。就是滑火山这个活动呢，它不只提供了这边看一下 not just but also，它不只提供了一种刺激的感觉，这个 rush 它叫做一种强烈的感受，因为中文没有一种相应的词啦，它真的比较像是你 rush of excitement，你可以很没有文化说就送滑火山不止很爽，而且你还可以去欣赏，那个火山漂亮的景观，近距离的欣赏火山漂亮的景观。那这边 not just but also 要注意的是，在国中的时候都会教 not only but also，可是到高中之后，你就会慢慢发现，那个 only 你可以不用真的要写 only，因为 only 就是指，如果有任何一个字，它的意思也是指的话，你就可以用那个字来代替 only。但是 not just but also，not merely but also 之类的，或 not simply but also，好啦，你在之后的文章会慢慢看到这个，你要去自己做适应。好，最后一句，so if you are ready for a challenge like no other, why not give volcano boarding a shot？所以，因此，
如果你已经准备好去挑战与众不同的挑战的话，你已经准备好与众不同的挑战的话，那为什么你不去给花火山试试看呢？哎，这样子，like no other 就叫与众不同，像其他的就是与众不同。然后 give something a shot， 这个外国人还蛮常讲的，可以试试看某样东西。然后最后这就是花火山的意义，就很像滑草，只是那是火山。我刚开始看到这篇文章的时候，我以为是他们很像在冲浪，可是是在火山那个岩浆里面冲浪，我觉得超帅。结果竟然是这样子，他们只是在像滑草一样在滑一个山，让我非常的失望啊。好了，这一课到这边了。